很多人不知道七系的彩带刹车音效怎么关，今天这期视频不就来了吗？有2个办法，第一个办法是我主推的，就是可以按滚轮进到2级菜单，不管是音乐、查看功率还是投屏导航，你怎么按刹车它也不会有音效了。这个是非常值得推荐的办法，不会影响车上原有的各种提示音效。我现在调到投屏导航，不管你怎么刹车也没有音效了。第2个办法我不太推荐，就是直接 APP 把车辆音量直接关闭，点击9号 APP 更多功能音效设置，把这个音量直接调到0%，这样刹车就没有音效声音了。我不推荐的原因是这个办法会影响其他音效的，就比如我的编程提示音没有了，还有一系列的开机、关机、转向灯、坡道驻车都没有音效提示了。所以我还是首推第1个办法，进入到2级菜单比较好。以上就是我摸索出来的关闭7系音效的办法，看看你们喜欢哪一种的呢？